大人，请。我的车马与2位的车马都停在西角门外，不如我们同行吧。哦，好。汤将军，我今日住在昭明宫内，就不与您同行了。无妨，你去便是了。嗯。2位，先告辞。先告辞。哦，青海公慢走。青海公告辞。今晚的月色真好呀，好像家乡的月亮一样，又亮又圆。思乡。其实很久没回去了，临节的事都有些模糊了，只记得这一轮月亮，想起来还是有些感慨。我还记得师父教我的诗。山之高，月出小，月之小，河皎皎。我有所思在远道，一日不见兮，我心悄悄。我都忘了。师父忘了便忘了吧，我记得就好。哎呦，祖宗啊，黑灯瞎火的非要钓鱼，别让人家姑娘白跑一趟。唉。白日头太毒，人家这留是姑娘家，你总不能让人在太阳底下晒着吧？这晚上虽然视线不好，但是我能适应。反正现在不管白日和黑夜，对于这留姑娘都是一样的。她如今这样，我总不能让她迁就我，只能我去适应她了。你行啊你，方卓英，士别多日，当刮目相看，你心思细腻了很多呀。要是这留姑娘也能像你这么想就好了。哎，你这动作再做一下。方卓英，你有没有见过胡库左部的新王？怎么突然想起问这个？我初见那新王的时候吓了一跳。除了发色与瞳色以外，几乎长得如出一辙。哎，你也是师父从红药园带回来的，会不会你跟那新王你们……喂，这世界上长得像的人这么多，只不过是一种巧合罢了。这能是巧合？人生不满百，不要什么事情都刨根问底，这样才活得快活。也是，世上人心叵测。但不要觉得一时无恙便时时无恙，你留点心吧你。这天启城啊，就是暗流汹涌的地方，你我身在其中，旁的还怕什么？就到这儿吧。有劳你了，哥，我就送到这儿了啊，我走了。你能把人姑娘照顾好吗？那是自然啊。你可别笨手笨脚的。我走了。走吧。方将军，
汤前字，他怎么进宫了？玉安宫。淑妃，要不还是让他们点个炉子吧？不行，千万别声张。要不还是请一佐来看吧。就算是您不想要孩子，这陛下也太狠心了吧！良药可是随便能喝的，您再喝下去，身子不就毁了？我现在觉得好一点了，好像没有刚才那么疼了。你们两个先下去，我想睡一会儿。淑妃，啊，下去吧。来，这手串，方大人认识？哦，没有，我就是觉得你戴着挺好看的。是呢，是我一个素未谋面的朋友送的，我很喜欢，便一直戴着。素未谋面。是，虽则我从未见过他，但在我心中，他是我在这宫里第一个，也是唯一一个朋友。他能有你这样的朋友，想必也是莫大的幸运。啊，鱼好像咬钩了！哇，真的哎！哎，来来，稳住了！哎，方大人， 1、2、3！哎呀！